早点出套装，啊！出2次剑当四方套就起飞了啊！内单还没换呢。好了，还有用智能手机没？好，起到5000，连击必出林中鸟打死怪必出嗜血追击，这下打4下，没有出剑当四方套，黑暗。看看鬼将啊！社不社会，有没有地位？脸一下林中鸟没打死怪啊！2下再来，林中鸟打死怪再触发嗜血追击，触发剑当四方套，重新开始来1900，再来1295，再来1200啊！这是林中鸟就任务用啊 ，PK 用不着啊 ，PK 没有用啊。特性自恋还没洗出来，再出连击打死，触发嗜血追击加林中鸟，先触发剑当四方套啊，再有嗜血追击林中鸟，这个怪给他来个3连，再连啊，可惜都。